就是讲讲免税。所谓免税店，它的意思就是，不管是你这个店，就是你这个店所在的国家政府不对你这次购买行为收这个消费税，啊，收这个消费税。在中国呢，标签的价格上呢是包含了这个税的。比如说你在你在商店里看见上标了一个 iPhone 啊，这个9999，那这个钱里面是包含税的。你要注意，在美国标价是$699是不包含税的。那么你实际买这个商品的时候，你要付给那个商店多少钱呢？就是699叫加税，加税是多少？美国各州还不一样啊。那么所有的免税店只有出国的时候。当你出关以后，在那边，比如说你从中国去日本，你从中国海关出去以后，到入日本海关之前这段时间，你算是不在任何国家，所以在这些地方你购买的商品是免税的。那么各国政府对你可以购买的免税商品的数额上限是有要求的，比如说单人单次不得超过20万日元或多少人民币，对吧？单人每年度不得超过多少钱是有要求的啊，就是等于是出国的一个额外的免税福利啊。所谓的那些有些带货的倒爷之类的，他们其实有些违规，比如说他一个人一年带回这个陆续出了10趟国，带回10台 iPhone 来，都是免税的。那么这里边他其实是在逃税，如果被这个政府查的话，他应该是补税的。啊，太好了，那我可以挑一些免税的化妆品了。啊，是的，你可以挑。好，谢谢。你有4次机会呢，去这个免税店买东西，他们分别是在哪儿呢？就是当你离开中国的时候，在这个浦东 T2航站楼，出关以后可以买免税店的东西，第一次。第2次呢，就是飞到日本以后，在日本那边出关之前还可以买第2次。这是1天，然后从日本回来的时候呢，到日本关西机场办完 check in 出关了，出了日本了，可以买第3次。飞机落地中国以后，你进入中国入关之前可以买第4次啊，但是第4次时间很短，因为第4次我们转机的时间只有3个小时。好，明白了。我老公呢给我推荐了一个上海国际机场的免税店。我发现了呢，这儿的价格呀，比日本关西机场的免税店的价格还便宜。我曾经去过三亚的这个免税店，我发现呢，那儿的价格呢，也没有这个上海这免税店的便宜。老公又给我推荐了一个日上免税行上海，因为我们是要在上海转机的，所以呢。在出境的时候有免税店，那么我们就可以比较一下，是日上免税行的商品便宜呢，还是说这个在关西机场免税店的地方便宜？这样的话呢，我们就能够货比三家，买到更加便宜的东西。我看了一款这个精华液，你看。它这块呢有一个圣诞的促销，平时价格是1388，然后现在的呢你能够1099买得到，这样的话就省钱了。所以免税店呢也是竞争激烈，我们呢也要通过这个它的官网呢比较一下价格。它省下来的钱呢，我就等于又多买了一个这个唇膏了。100亿补贴多少钱？970啊，到手价970，是50毫升的。你这个是100毫升乘以2，啊，这个容量就是4倍的差距，你知道吗？4倍差距是1099。对，这个在京东自营上是970，你这差哪去了？这4倍的价差了。对，那合适。这个是在中免免税店。上海那儿吗？上海的那个免税店，对，就是上海那儿第一时间你就看这个有没有货，有货就直接拿了，是吧？咱们是你要能拿到1099可以啊。那当然了，我看这1099怎么来的啊？对，这上海这免税店呀，比日本那个关西机场免税店还便宜呢。
所以我很可能从上海免税店这块儿，它有一个活动价，然后有一个1件9折，还有一个优惠券。这个优惠券，这个有效期至12月7号9点59分。这什么？太讨厌了。哦，27号。哟，那用不了。每人限领1次。看看研究一下它的优惠政策。那这么说我也在这注册个账号啊，一人一个账号就领1次呗。我就买一件就行了。你看，我们买免税商品呢，只要自己用就行。然后他说呢，国家对个人这个年度的限额为人民币26000，然后呢，每一单的限额人民币呢5000，同款商品限购8个，只要在这个规定内去购买免税商品都是合理合法的。后天就将考验你这个10年来英语学习、日语学习的成果了。没有学怎么日语啊？那就学习英语的成果吧。但是我还是有点不放心，不敢让你去办这个入境手续啊。这个我怕你这个心一发慌，然后眼神给人家错觉，签证给你签晚了，麻烦了。还是我去吧。一块儿去。一块儿去。你那真诚的眼神。因为你的英文，我的英文可能都达不到那么好的水平，但是眼睛、肢体语言是肯定要送到的。送到的最重要的一点就是真诚。跟他真诚的表达什么？不用真诚的表达什么，他问什么你说什么呀，是吧？你贼眉鼠眼的，这一看就是直吓得直哆嗦。你这入境官能放心吗？你越吓得哆嗦，他也得问你，是吧？就跟你说，这个班里头这个一个班30个孩子，这个有个小明的手机丢了老师上面一看，谁像偷了小明手机的人啊？底下有一瑟瑟发抖的，他肯定先审这瑟瑟发抖的呀，对吧？所以我觉得就是眼睛、眼神、肢体语言，就是你给这个入境官的第一印象像你呢就有点欠这个火候，就是你这个特别见了陌生人，而且人家是入境官一身笔挺的那个制服，给你点威严的感觉，你再一害怕你这眼神左顾右盼，那不审你审谁啊？所以这个入境这事儿还得我来办。我最不怕蓝眼睛的家伙了。对，你是来买东西来的。我是来买东西的嘛，对不对？我是给你们国家这个买东西纳税的，我是带动你们经济的，我是来消费的啊。出远门之前呢，要把冰箱清理干净，冰箱里没有吃完的蔬菜呀、水果就都不要了。然后呢，冰箱呢一定要保持通电的状态，因为如果你把冰箱关了，并且关上门，回来之后冰箱里全都是发霉了。因此呢，冰箱呢一定要保持通电的状态，即使你出远门也要保持通电的状态。这样回来之后，冰箱还是非常干净的。我把一些吃半截的这个米呀、面呀都放进冰箱里，这样的话呢，它就可以防止它发霉。我曾经有一次出远门的时候，就把冰箱的电源给关了，结果呢，再回来冰箱就发霉了，特别难清理。因为冰箱呢里边有湿气，当你长时间离开的时候，那么这个湿气就把它这个冰箱的密封条还有内部全都长满了这个霉菌了。所以呢，那个冰箱后来也坏掉了，我们就重新换了。所以呢，不要为了省这一天这个1、2度电的钱，把冰箱关掉，还是一直要保持通电的状态。马上又要远行了，其实我挺期待的，经常不断的出去远行一下。
省得在家里待得闷。把开过封的调料啊、酱油、醋啊，全都放进冰箱。屋子里一定不要有新鲜的蔬菜和水果，把这些东西要么放在阳台，要么就扔掉。因为这个新鲜的水果和蔬菜的话，放时间长了，它就会腐烂，腐烂之后它就会长虫子，然后虫子飞到满屋子全都是。所以呢，一定要记得。我有一次出远门，把一个南瓜放在了厨房里，后来回来的时候，满厨房全都是小飞虫的尸体。原来南瓜已经腐烂了，变质了，然后呢，就生成很多小虫子。这些小虫子呢，爬到厨房到处都是。后来我费了9牛2虎之力，和我老公才把厨房清理干净。因此，我们远行的时候，一定要把新鲜的蔬菜和水果呀，这些容易腐烂的东西，要么扔掉，要么放在阳台里。这个阳台呢，是指那种开放式阳台，不是那种封闭式的阳台。开放式的阳台，它与空气呢很流通，这样的话，这个蔬菜和水果呢，它就会变干不会污染的到处都是。各个房间呢检查一下，没有什么安全隐患，毕竟嘛要走将近这么大半个多月了。我老公都已经把箱子装上了，还有这些可能是随身带的。就提这么一个小箱子走，其他就不带了。查一遍车辆，把该拿的眼镜啊都拿出来。先把这个机器盖子打开，看我老公怎么把这个电源给断电。把它放在边上，对。好，电瓶已经断电了，这样汽车就锁上了，保证我们再回来的时候电瓶有电，能起得了火。的时候就用钥匙来开车门了。对。明天要出发了。什么叫明天来出发了？对啊，明天出发了。说回来还是比较期待的，去看一看，转转，还是挺期待的，买一买。多数为什么不努力啊？那是因为觉得时间一大把一大把的，现在突然感觉到时间非常的短的，尤其是好日子很少了，所剩无几了，所以赶快抓紧。其实我有说你年轻时候不努力吗？我更多的表达是年轻的时候，如果你像现在这样努力的去钻研，注意，这钻研是主语。就是年轻的时候，你可能在不同的职业上的更改，会让你的所有的10000小时的经验累积都成为泡影。而你在很多工作的场景下，其实是在应付工作的时候，自己就不会努力的去钻研你自己所处的这块业务。也就是说，你在流水线上混日子的小时数，并不代表着10000小时经验积累的这个概念。所以只有用心呢，才能，就是用心去做事情，才是这真正的10000小时的这个经验积累。
再加上你曾经做过技术支持，卖过保险，然后又怎么样？就是我觉得，就是没有形成很好的积累的合集，就是你积累了到一定程度，才能把你自己拖上更高的一个台阶嘛。这一点就是没有做好，浪费了自己的青春年华在狂长，今天这是出发之前的一顿丰盛的晚餐，丰盛的午餐。不知道出去之后能吃到啥了。前途叵测。前途叵测，好吧。耶。香。卤了2个大鸡腿儿，香。兄弟姐妹们平安喜乐，开开心心，健健康康每一天。